4艘日本船只强行合围中国渔船，抓走47岁的中国船长。高市早苗才赢了大选4天，就打算拿中国船长祭旗了吗？还是说在策划着什么阴谋？你要是光看这新闻，可能觉得这就是个普通的渔业纠纷或是个意外，但如果真这么想，那就纯是把国际博弈当成小孩子过家家了。先看事件背景，这是自2022年以来整整4年，日本第一次敢对中国大陆渔船下黑手。去年他们扣过韩国的，抓过中国台湾省的，甚至还尝试驱赶过东南亚的，但一直没敢动大陆的。为什么偏偏选在2026年2月12号周四呢？因为事发的4天前，高市早苗才在国会选举里拿了个压倒性的大胜。他这一箭双雕玩得非常鸡贼，他得先让国内那帮整天嚷嚷着正常国家的激进分子看到他上台绝不只是开会念稿，而是真敢对东大亮剑，这叫拿选票变现，稳固基本盘。同时，他就是要在东海玩这一套切香肠的把戏，想通过逮捕船长这种极限动作来测试咱们在争议海域的真实底线和战略定力。而且这帮人鸡贼得很，他们没派海保厅，派的是水产厅。为啥？派海保厅那是准军事对抗，容易擦枪走火，小日子能承受得起吗？派水产厅呢是打着保护资源的幌子，干着非法勾当，万一咱们反应大了，他还能往回缩。辩解说这只是正常的业务操作。去年11月，他就在议会狂喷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甚至叫嚣要武力介入，更是要把军费直接拉到 GDP 的2%。现在选举大获全胜，他觉得自己拿到了暴力许可，就急不可耐的在东海抓捕中国渔民，把他那套狂妄的强硬路线强行落地。咱们得看透这层博弈的本质，对方就是在玩一种进2步退1步的心理消耗战。如果你表现得太温良，对方只会觉得你是一个只会喊口号的软柿子。这就好比有人天天在你家门口吐痰，你光蹲在那儿擦地有用吗？没用，他只会觉得你服务到位，你得直接让他知道这块地儿他不仅不能吐痰，连想都不能想。你看13号晚上他们为什么急着放人？那不是因为他们良心发现，而是咱们的反制手段已经让他们感知到了无法承受的痛感。除了放人，他们已经没有任何牌可以打。所以13号晚上一看苗头不对，驻福冈总领馆这边一施压，加上各方的博弈，他们就得赶紧放人。但这件事儿完不了。你想啊，日本现在的日子好过吗？2026年初，咱们的稀土新政刚一落地，日本那些搞半导体、搞电动车的财阀，一个个鼻子都气冒烟了，库存就够2-3个月，急得抓心挠肝。高市早苗这时候搞这些小动作，其实也是在转移国内矛盾。经济搞不动了，就只能靠搞民族主义、搞对抗来续命。但现在的东大可不是2010年那个还会被你们用经济手段勒索的时代了。2010年詹其雄船长那会儿，咱们还在韬光养晦；2026年的今天，咱们的海警船在钓鱼岛是常态化巡航，咱们的军舰没事就能去他们家门口锁一锁雷达。当他闯进门，发现你背后藏着的不是茶杯，而是重型武器时，那种无耻的心理消耗战才会彻底破产。再来说说这次事发的海域，日本口口声声说是他们的专属经济区，但事实呢？那地方本就是中日东海划界争议区。根据2000年生效的中日渔业协定，大家本来有个默契，不触及主权立场，共同开发和平作业。说白了，就是一份君子协定。可问题是，现在日本那边坐着的还是君子吗？高市觉得逮捕个把船长只是个低成本的试探，但他不知道的是，咱们的反击也绝不拖泥带水。这种扣一网我一网的节奏，咱们现在玩的比谁都溜。你今天抓我一个渔民，明天我的海警船、我的军舰、我的制裁就会教你做人。你觉得抓个船长能显摆你的强硬？实际上你是在加速日本资本的恐慌外逃。日本资本又不傻，跟着这败家娘们瞎折腾，只会把日本带进阴沟，最后连退路都没有。你看丰田、松下这些巨头面上不说，背地里却在疯狂加码。中国的智能化研发和生产线，甚至连三菱这些巨头都在增持中国资产来避险。这哪是单纯的投资啊？这分明是在逃命，因为他们看清了高市这种搞法，早晚要把日本财政玩崩。而一旦丢了中国市场，他们这些百年老店分分钟就得变成历史书里的考古遗迹。日本这几年的密集挑衅，其实是他们国运衰落前的最后狂欢。他们现在就像那个掉进枯井里的驴，不停地跑土，觉得自己是在往上爬，其实是离埋了自己越来越近。至于咱们的郑船长，好样的，能在4艘执法船的围堵下坚持那么久，这就是中国渔民的骨气。咱们的驻外机构这次动作也快，12号抓人，13号晚上就让你认栽放人，这就是背后有一个强大国家的底气。